现在帮大家测试是 GoPro 搭配了G5穿戴在身上。那现在一个问题啊 ，GoPro 5现在全世界都有一个反应，收音的问题，到底是收音是谁呢？是谁造成的啊？是 GoPro 5本身造成的声音，还是G5造成的声音？啊，跟着我，再跟。那到底是谁呢？我们现在就是经过了几个设定。王博，第一个是要先把什么打开 ？GoPro 5的什么打开？好，来过来。那现在穿在身上的结果呢？啊，在这边帮大家直播，你帮我拿一下那个。我现在同步录影的方式直播给大家看现在这是G5，不要动。G5透过穿戴装置穿在身上。那橡皮筋呢？大家都在问为什么要用橡皮筋？好，麻烦看前几集，你用它的那个架子，你会锁得很辛苦，会浪费1到2分钟的时间。每换一次电池，你都浪费1到2分钟的时间，你会很不值得。那你如果说照 BOSS 用橡皮筋，只要2到3秒钟的时间就可以搞定了，好吗？请你用橡皮筋，因为很重要，所以说请你用橡皮筋，不要浪费你的生命在那边绑螺丝，好不好？好，再来，这个装好之后呢 ，GoPro 连线，紧接着呢，手机拿过来，你那个教学好，要教什么东西呢？念给我听。那个控制色就是滑到最边。好，来拿过来我看。首先你先把这个手机呢，你先把 GoPro 5进入手动音讯，将原始的音讯设置成4中。好，再来下一个。第一个怎样？要调整防噪音紧绷噪音。好，再来下一个。再来原始音轨呢要干嘛？调到4中。好，再来。好，这样子就可以解决掉收音的问题收音的问题。那我们待会来直接播 GoPro 本身的声音的结果给大家，顺便来测试一下G5走路的稳定器的一个使用效果。那这边再跟大家抱歉，现在G5呢严重缺货，缺得很厉害，请您耐心等候。那您现在可以先来排单，先排先赢啦，因为有年假的关系，供货会越来越紧张，你先排就有机会拿到，但是这边不做任何的保证退后。好，大家看到穿戴在身上，走快一点。穿戴在身上可以得到一个，就是说你双手张开，你可以另外利用这双手呢，可以做其他的事情。慢一点。顺便呢，直播给大家看这个东西的用意是说，G5呢，在这个状态下，你穿着雨衣穿着雨衣，那么它是可以防雨的，防雨防泼水，来过来。防雨防泼水，防雨防泼水。那我们同时给大家看这些画面，用意很简单让你能够获得就是很精彩的一个录制效果录制效果。好，退后。GoPro 5可以的话，还是建议你打光。打光之后的效果相当的不错还希望大家能够这个注意一下然后走快一点点好，快。你们说它会晃嘛？可是呢，画面还不赖，画面其实还不赖那这种穿戴的方式是应急的应急，那总比没有好。刚刚一个客人临时提出这样的需求，那么我们就帮他完成那待会呢，我们再做到现场的一个介绍，帮大家介绍它。